日子走得真快，一晃眼，镜子里的自己好像也悄悄染上了岁月的痕迹。以前总爱追着流行跑，衣柜里塞满了当季的新款，生怕错过什么风头。可到了某个年纪，才会忽然明白，真正经得起时间打量的好看，从来不是靠硬撑出来的。前阵子去杭州，恰逢初夏，梧桐树叶正绿的透亮，街头巷尾那些40-50岁的阿姨，真的让我挪不开眼。不是那种刻意打扮出来的精致，也没有用力过猛的时髦感，而是一种从骨子里透出来的松弛与妥帖。尤其是夏天，他们头戴一顶帽子，身上穿着宽松的衣裳，脚踩一双低跟鞋，走在石板路上或是西湖边，风一吹，连影子都带着几分不疾不徐的诗意。等我老了，大概也想活成他们那样吧。不急着证明什么，也不去迎合谁的审美，只是安安静静的把日子穿在身上，把从容走成习惯。杭州妈妈们挑帽子，从来不是为了显年轻或者赶潮流，倒更像是在给自己留一点呼吸的空间。夏天的日头毒，厚重的帽子压得人头沉，戴久了连脖子都僵着，不如一顶轻巧的渔夫帽来得自在。帽檐微微垂下来，刚好遮住额头的碎发，也能把脸颊的线条收得柔和些。他不挑脸型，也不讲究什么搭配公式，随手一戴，出门买菜，去菜市场挑一把新鲜的空心菜，或者只是去小区门口的长椅上坐一会儿，都带着点漫不经心的好看。若是遇上想要更温柔些的日子，他们会换上一顶浅色的旅游帽。那种帽子多半是亚麻或者细棉材质，颜色是燕麦、浅灰或者淡淡的米白，配上长款的连衣裙，走在树影斑驳的街道上，连风都慢了半拍。它不张扬，却自带一种安静的体面，像是岁月沉淀下来的从容，不喧哗，自有声。要是赶上周末和老友去郊外走走，或是去爬山逛古镇，棒球帽变成了首选。别以为帽子也分年龄，其实一顶剪裁利落的棒球帽，反而能卸下半生奔波的疲惫。杭州妈妈们挑它，多半会选黑白、大地色，或者低饱和的灰绿、雾霾蓝，不抢风头，却稳稳地拖住整个人的精气神。帽子戴在头上，遮的是阳光，藏的却是那份我不想太用力，但也不愿将就的生活态度。它像是一个小小的庇护所，替我们挡掉外界的喧嚣，也替我们留出一方只属于自己的宁静。衣服的松，其实是岁月给的底气。年轻时总以为衣服越贴身越显瘦，勒出一点腰线才叫好看，可到了某个阶段才会懂得，真正的舒服是衣服愿意给人留余地。杭州妈妈们夏天的衣橱里很少见到紧绷绷的款式，取而代之的是那种略微宽松的剪裁，不是那种垮到没形的 oversize， 而是带着一点恰到好处的余量，顺着身体的起伏自然垂落的面料。棉麻的衬衫，垂坠的阔腿裤，或是剪裁简约的长款连衣裙，穿在身上不勒腰，不束胸，连呼吸都变得轻快。尤其是到了40-50岁，身材难免有了些岁月的馈赠，或是腰腹微胖，或是肩背不再那么挺拔，或是手臂多了些柔软的线条。这时候，一件版型干净、线条利落的直筒单品，反而成了最好的陪伴。它不刻意遮掩，只是用从容的线条把身体的轮廓重新梳理一遍，让该藏的地方悄悄隐去，该露的地方自然舒展。夏装多半是长款，不管是裤装还是裙装，长度往往落在脚踝上方1-2寸。这个长度很妙，既避开了短款的局促，又不会拖沓累赘。走起路来，裙摆或裤管随着步伐轻轻摆动，露出最纤细的脚踝，整个人便有了种不费力的优雅。衣服穿得松，不是放弃对美的追求，而是学会了与自己的身体和解。那种妥帖，是岁月教会的温柔。它不讨好谁，只是 quietly 地告诉你，你现在的样子已经足够好了。宽松不等于没型，杭州妈妈们深谙这一点。他们知道，衣服的松需要一点紧来平衡，而这份平衡往往藏在不动声色的细节里。若是上下分开的穿搭，他们很少让上下装的比例5-5分，多半会悄悄把上衣下摆塞进裤腰或裙腰，或者用一条细细的腰带在高腰处轻轻勾勒，不勒出多余的褶皱，只是点到为止的提醒腰线的位置，整个人便立刻有了精神。若是连体的长款裙装，他们也会选自带微收腰剪裁的款式，或者在腰间系一条同色系的系带，让视觉有个自然的落脚点。颜色的搭配也从不喧哗。上下装若是同色系，整体便显得修长而连贯；若是想要更清晰的比例，便会用深浅不一的对比色来划分，比如浅米色的上衣配一条深咖色的阔腿裤，视觉上的分割干净利落，既不刻意又恰到好处。若是身形偏离型，或者腿部线条不够匀称，他们便很自然地运用上紧下松的逻辑。上身选一件合身但不紧绷的针织衫或衬衫，下身交给垂坠的长裙或直筒裤，腰部微微收拢，
下半身自然散开。这种对比不是为了突出某个部位，而是让整体的重心稳稳地落在最舒服的位置。穿搭到了这个年纪，早已不是迎合别人的目光，而是懂得如何用衣服安放自己，不较劲，不拉扯，只是顺着自己的节奏，把日子穿得妥帖又自在。看杭州妈妈们走路，总有一种不疾不徐的节奏，那份从容，很大程度上是脚上的鞋子给的。夏天她们很少穿很天高，低跟鞋成了最常伴左右的伙伴。低跟不是妥协，而是一种更清醒的选择。鞋跟2-3厘米，刚好托起足弓，走久了也不累，却能让人自然的挺直脊背，步伐也跟着轻快起来。鞋头多半是尖头或方头的设计，不尖锐也不笨重，而是带着一种克制的精致。尖头能悄悄拉长脚背的线条，让腿部显得更修长，方头则多了一份复古与稳重，走起路来连风都显得更踏实。搭配的时候，他们很懂得用色彩和长度来延续这份优雅。低跟鞋往往和高腰的长款夏装呼应，颜色也尽量保持同频，比如一双浅杏色的低跟鞋，配一条同色系的亚麻长裤，从腰际到脚踝的线条一气呵成，视觉上自然被拉长了许多。若是裙子，也多是过膝或及踝的长度，裙摆垂落，鞋尖若隐若现，走起路来连影子都带着韵律。鞋子穿得低，不是不敢登高，而是更愿意把力气留给走过的路。那份稳稳当当的底气，比任何高度都来得踏实。它提醒我们，走得远比走得高更重要，走得舒服比走得好看更长久。其实，穿搭到了最后，早已不是关于流行，而是关于自己。杭州妈妈们夏天的模样，没有刻意的用力，也没有焦虑的追逐，只是在一顶帽子、一件宽松的衣裳、一双低跟鞋里，把自己安顿的妥帖又自在。岁月带走了胶原蛋白，却也留下了懂得取舍的智慧。等我老了，大概也会学着他们那样，不再去硬撑什么标准，而是让衣服顺应呼吸，让鞋子贴合脚步，让帽子替我挡住烈日，也替我藏起偶尔的疲惫。美从来不是年轻人的专利，而是每个阶段都能找到的属于自己的节奏。风穿过弄堂，阳光落在肩头，那些不疾不徐走在街头的身影，早已把生活过成了诗。我们终究会老去，但也可以老得从容，老得好看，老得连风都愿意多停留一会儿。